我爱你，爱着你，就像老鼠爱大米，只要能让你开心，我什么都愿意这样爱你。大家好，我是老鼠爱大米的杨成刚。转眼之间呢，这首歌呢已经过去10年了，但是呢非常感谢所有朋友们对我的喜爱和支持。为了回报广大歌迷朋友们，今年呢中秋来临之际，我会在温哥华和大家一起度过难忘的夜晚。届时呢，我将会奉献我自己最新创作的一些好的好听的作品，还有一些小惊喜，希望我们能够零距离互动。那么在此，我们2016年9月13号晚上8点钟 River Rock 剧院，我们不见不散。